来开封测试一下客人寄过来的机器，据说是说按钮有问题，然后也放了几天了，今天才拆封，所以听说明天放台风假。好，那我们就把机器这样，先把机器取出来，里面就没什么东西啊，就机器而已。好，那上面是写说按键有卡位且会不断的印出 Save Test， 这坏掉了，很明显哦。注意听，这个按键，弹不太起来，所以它才会一直出现 Save。那很明显的就是按键坏掉了。上次有换过的那个按键板，这里印象当中是这里多长可以看哦，是好吧，开封它。基本上这个如果要解决的话，有几个方式啊，就是要么又要换按键板。就像上次我们有曾经帮客人换过按键板一样，哇，这还蛮脏的，这机器。好，来，我们先看第一点这边可能有滴到水，这边里面有没有？有些胶。超会打结所在，有没有？可能是有滴到水生锈干嘛的？那这里滴到水呢，通常有可能是从这边上面渗下去、滴下去，这是一种可能。好，我先把前半部对，我没记错啊，我没有记错，这直接扣了就起来了，这样子。好，来前面这边是按键板，来检查按键板。这里就是按键板，看一下这边有滴到水，这边有滴到水。那按键在左侧，就是这压下去，它弹不太起来。我们把按键板拆起来看看，为什么会自己一直印出测试列印？那就是因为它的按钮一直呈现压着的状态，才会一直疯狂的印测试列印。那其实我们一般在印标签的时候，很少会去按到按钮。说实在话，哇，这个你看，这不行啊！这台机器应该是他们不知道做哪一个行业的，他们这个基板，这个近拍一下，怎么可以脏成这样子啊？很可怕啊！再近一点，你看可不可怕？那我们看一下对应，左边的这一颗就是这一颗嘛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一颗，目前看起来还有点正常，不过它这边这个通常也没办法去洗它。哇，这是滴到油还是什么东西的？底下是用不到的，我们把它扣回去。底下把它扣回去，这个蛮脏的，真的很脏，真的有点脏。底下先把它锁回去。那至于上面那个面板我们可能要问一下原厂如果要修的话，要跟原厂买面板零件来修，那可能要等。
因为有跟原厂叫过。另外一个方式呢，有一个方式就是不要去理会它的灯号，如果你不管灯号的话，其实也可以印的，就面板不要装。还有一个方式，来，这个是按钮，它这边这个按钮，这个我把它拿去清洗一下，因为它这个按钮应该是卡死了。这个按钮这边里面应该有一些脏东西卡住了。你看，这里，这边有一些脏东西，有没有？卡在这里，这些脏东西导致我们的按钮压下去弹不起来，弹不起来就变成是造成它一直是压着的。那不幸中的大幸，我就这么讲了，不幸中的大幸，注意听。好的，也是好的，里面基本按钮没有坏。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说，这边有滴到一些脏东西，有一个重点，这些还好，它没有去影响到机器，所以这个还好。那这边要做清洁，这边就要做清洁，清洁之后给它上一点小润滑油在这里，这样子就好，应该就可以恢复正常，那就应该就可以。那我们现在大致上是这样子。那不过这个部分呢，我们就要先报价了哈。我们检测费是200块钱。那处理这边的费用呢，基本上以我的看法就是，它应该是可以正常的。我们模拟一下这样子啊。按钮是正常的。那至于这些油脂什么之类的不知名的东西滴到，有没有影响？我觉得应该是没有影响的。影响的是它这个部分，这个部分，因为严格来说呢，这里它没有很复杂的电路，这里就是一些线控制线条，1、2、3、4、5，1、2、3、4、5条线，接地啊，然后信号线这样子，然后这里就是一个LED 灯光按钮，这些而已，所以应该没有很大问题。那我们就直接，这个时候是针对机器的部分，我们来测试一下。我们不接按钮，我们不接按钮，然后这个时候我们来测试机器。这个可能是做饮料的还是什么？老实说，机器通常不会弄到那么脏，然后这个机器会弄到那么脏，这个也是没办法。那我们修机器就能修尽量修。那这个影片呢？这台机器我忘记讲型号，它是嘉博的。GP 2120 TU 2120 TU， 然后我们开电，LED 灯正常，那待机也正常，那我们来放个纸纸张，那边有没有测试用的纸？拿一卷给我一下。这样就靠。
OK， 那这个应该要有一个悬吊的，这里他没给我们悬吊，不过没关系啦，我们就这样子测试。OK， 这样子哈。那这个的刚刚这个是缺指灯，然后另外呢，我们可以看到它的电源灯坏了，红灯是缺指灯会亮，电源灯坏了。那这个按这边应该是这个按钮是暂停，左边是静止废的。机器关机的吗？左边 LED 电源灯会亮。是按钮。这应该就不会卡。皱了，这张道卡皱了。因为没有装轴心，所以它纸张倒退会卡，正常。我们只是测试啊，所以我没有特别去找轴心来装。按钮，它这边哈。这里可能会有一些造成短路的情况，所以有时候我们按没反应，看到吗？那是这里的问题。来看一下这里，这个按有反应，用这个模拟按钮。按钮，换句话说，这个基板这边脏的可能也要清一下，脏的这边清看看，它可能这边有一些油脂，但是这个不一定保证修好，这不保证修好。好，那这部分，那我们做维修的部分就是清洁这里。跟这边做清洁，这两个部分做清洁，然后呢，这里的部分呢，我们尝试做清洁。如果清洁之后它可以恢复，那就 OK。那这个部分维修的部分报价的费用就大概是250，然后加上检测费总共就是450。那如果要换掉这个基板，那就是检测，那就是另外报价。上次有报过了。就是要换掉这一块基板，就另外报价。那影片会传给客户看，影片传给客户，让看客户怎么决定。比如说客户觉得这个是小问题，那还有一个方法就是说，这个就拔掉不接，拔掉不接你就不知道开机有没有电源。它这个面板是显示电源缺指的，然后静止、停止，这几个静止、停止。然后这电源灯跟缺指灯，如果要换，这是跟原厂购买零件来换，然后零件就维修费就另外报价。如果是简单，我们代为把这边做一个清洁啦，就是说我们会用一些在洗这个的清洗液，然后尝试去清洁这个部分，清洁干净之后看它能不能恢复。如果恢复，那当然就 OK。那如果是清洁这里跟这些的话，费用就是250那如果不修了，不爽修了，那就是基本检测费200。那刚刚报价的250是包含检测费，的话是450，250是额外报的。那个，但是如果是零件的话呢，就是另外报。那零件的报价是以原厂为准。当然。
就是假设说原厂报价，然后下来我们维修是650，那检测费是200，那就是850，好这样子。那影片呢，我会上传到网络上面，提供给客户观看。那客户决定要换要修，再跟我们说。好，那这个就我就先把它保留了，就先这样子保留着。那影片提供给客户观看，问题不算大啦，其实就是他们有一些脏东西漏进去里面了，漏进去里面，然后按钮卡住之类的，这真的很脏，连这边都很脏，这个也都要拆起来清洗啦，不是用水洗啊，可能要用一些清洁液洗之类的。大致上是这样子，好，影片就丢上网分享，然后顺便给客户观看了。好，就这样子，拜拜。